室友说年轻人就该多吃苦，40度高温，他不让开空调。节约用电人人有责，才40度就开空调，对大学生来说太奢侈了。很快，他凭借吃苦人设在宿舍开直播，在镜头面前言辞凿凿。要我说，大学生就应该有大学生的样子，一天最少学14个小时，不要买衣服买水果，饭能吃饱就行。做兼职干什么？只有一心学习，才对得起把你送过来上大学的父母。在他又一次拿我作为反面教材，踩着我立人设的时候，我给家里旗下的公司部门经理打去了电话。听说你新签了一个女网红？对，是她，换了吧。毕竟她那么喜欢学习，又怎么能因为做网红日入过万，就让她兼职，占用她的学习时间呢？年轻人就得多吃苦啊。40度的高温，快将人晒化了。我拎着饭踏入宿舍那一刻，才觉得自己活了过来，丝丝凉气打在身上，缓解了秋老虎的炎热。不知道什么原因，今年格外地热，即使10月份了，气温依旧停在40度左右。我扎起头发，正准备大快朵颐，宿舍门被再次推开。都什么季节了，你们还开空调？新舍友林采薇扯着嗓子大喊道。她站在门口，眼睛瞪得大大的，仿佛看见了什么不可思议的事情一般。不等我们说话，她便快步走来，一把拿过桌子上的遥控器，关灭空调。你们还是大学生呢，懂不懂勤俭节约呀？现在电费这么贵，才40度就想着开空调，太奢侈了吧？空调就别吹了，节约用电，人人有责哈。觉得热就说明你们心不静，心静自然凉。林采薇一边说，一边把遥控器放到自己桌子上。我在没空调的教室上了一上午课，又被晒了一路，就盼着回宿舍吹吹空调续命，被他这一通搅和，不由有些生气。40度什么概念？40度，我都能领高温补贴了，怎么还不能开空调了？林采薇一愣，对呀，我们在宿舍又不是在室外，反正我没那么热。可他头上细细密密的汗珠却暴露了他的嘴硬。我还想再争论，却被舍友苏苏拉住，别说了，等他走了我们再开。林采薇自顾自地收拾起了东西，往包里塞着小风扇和冰凉贴，手里还拿着把遮阳伞，打开了直播间。Hello， 宝宝们，我要去图书馆学习喽，我们大学生就应该抓住所有时间学习。今天微微还做了件好事呢，说服了室友少开空调，我们大学生就应该为保护环境贡献出一份自己的力量。林采薇做作地拿着手机，摆出灵动的表情，准备出宿舍时，突然转身在桌子上拿了个东西，递到我面前。小雨，你要是太热了的话，就吹吹风扇吧。我接过风扇，还以为他转性了，仔细一看才发现他给我的竟然是手摇风扇。真是好笑，他自己装包里的是电动风扇，借口学习去图书馆蹭空调，却给我手摇风扇，还不让我们开空调。看着林采薇走远，我去他桌子上找遥控器，却怎么也看不到遥控器的影子。小雨，别找了，遥控器被林采薇塞包里带走了。舍友哀怨的声音从背后传来，我不由翻了个白眼，说道，谁的手机是小米 App 遥控打开哈？02，一下午没课，躺在空调房睡午觉到自然醒，这简直是理想的大学生活。闲着准备洗衣服时，却发现洗衣机怎么也启动不了，我按了半天，洗衣机没有一点反应。正准备去宿管那里报修，林采薇便回来了，见我站在洗衣机前，她不紧不慢地说道，洗衣机的电源线我收起来了。我一头问号，没好气地说道，所以洗衣机也不能用是吗？林采薇一脸理所当然地点了点头。对呀，上大学就是为了锻炼自理能力的，什么事情都依靠机器怎么行？我深吸了一口气，对道，照你这么说，是不是我们马上连去食堂吃饭都不行了，在宿舍自己做吧？一天3顿都吃食堂，谈什么自理能力？林采薇却眼前一亮，一脸欣喜，小雨，你说的对，我们应该自己做饭，又省钱又能学做饭。小雨，你真是个天才。我被气笑了，一时不知道林采薇到底是在装傻还是真傻。但是想起宿舍长刚刚说的林采薇的身世，她家里3个孩子，她排老大，最小的是个弟弟。家里重男轻女，本来是不愿意让她上学的，她申请了休学半学期进厂打工，自己赚的学费，这才晚了1个学期才来上学。该死的同情心泛滥了起来，我尽可能语气温和地说道，把洗衣机电源线拿出来，我要洗衣服。我说着，伸出手示意他。林采薇撇了撇嘴，小雨，刚刚不是还说了要锻炼自理能力吗？你这么快就放弃怎么行？我没耐心再听他讲那些歪理，径直走到他桌子边，搜寻电源线的踪影。林采薇却还跟在我身后，一直喋喋不休，小雨，我也是为你好。你想啊，你在学校把这些生活技能都学会了，回到家里你爸妈一定很高兴。再说了，我们是大学生，是祖国的下一代，应该弘扬吃苦耐劳的精神。眼睛看了一圈，都没发现电源线的踪迹，又迫于我的道德素养，不能直接翻他的桌子。林采薇，我把话和你说明白，你自己想勤俭节约也好，吃苦耐劳都行，那是你自己的事情，
不要强迫我和你一样。不料，林采薇竟突然落下了眼泪。小雨，你怎么可以这样说我？我只不过是想，我们都是舍友，应该一起变好才对。我还想再说些什么，宿舍长舒清却拉住了我，手指了指林采薇的手机，林采薇还在直播。宿舍一时之间陷入了寂静，只有林采薇的抽泣声。哭了一会儿，或许是见我们没人理会她，林采薇自己擦干眼泪，对着屏幕笑着解释下了播，捡起视频。好奇心驱使，我搜了一下林采薇的账号，她竟然靠着吃苦的人设圈了一波，深受一些粉丝群体的喜爱，当然还有一些人说她是没苦硬吃。或许是吃到了这个人设红利，林采薇开始变本加厉起来。03，林采薇频繁在宿舍直播，宣扬她的吃苦是福理念。在镜头面前，她言辞凿凿，年轻人就该多吃苦。要我说，作为大学生就应该有大学生的样子，一天最少学习14个小时，买什么衣服，吃什么水果，随便来点填饱肚子就行。做什么兼职，只有一心学习，才对得起把你送过来上大学的父母。大学生正是吃苦耐劳的年纪，家里根本不用给太多生活费，像我家里每个月给我400我都用不完，保证1日3餐就可以了。我从来都不会去买零食那些垃圾食品，这不是大学这个阶段应该享受的。一些家长刷到他的视频，纷纷表示赞同，并夸奖有他这样的女儿，爸妈一定很骄傲。有了这些支持，林采薇更起劲了，不仅自己不吃零食，不喝奶茶，还不允许我们买这些，一旦看见就追在身后喋喋不休。我们都是大学生，一杯奶茶一包薯片，加起来30块钱了，都够我2天的饭钱了，不可以这么奢侈。1次2次我还可以忍受，时间久了我实在压抑不了心中的怒火，沉声说道，你别天天跟有病一样的，你自己愿意省钱是你的事，你就是1天3顿吃空气都行，干嘛非要拉着我们陪你？见不得别人过得比你好吗？你这是心理疾病，要治。林采薇被我对得说不上话来，但看宿舍没人向着她说话，也就消停了一段时间。原以为她知道了不应该强迫我们和她一样，但我们还没能从林采薇手里要来洗衣机电源线，却也没见林采薇自己手洗衣服，穿过的衣服都被她塞进了衣柜，没见她再穿第2次。万幸宿舍里4个人，除了林采薇，其余人家都在本地，大家都打算先把衣服带回家洗干净再带来，新的电源线我们已经从网上买了，下周就不用这么折腾了。这段时间林采薇时不时就会给我们分享一些水果、牛奶，可香蕉是已经有了黑点的，苹果已经放皱了，牛奶是还剩3天就要过期了的。周五最后一节课下课，林采薇突然喊住我们，我想请大家吃个饭，就当是前段时间的赔罪了。小雨说的对，我不应该逼着你们和我一样吃苦，你们的家庭条件不需要你们吃这么多苦，大家都是舍友，以后还要一起相处，我不想和大家闹得不开心。我皱了皱眉，没有说话，我可不相信人会突然大方起来。苏苏和舒清都一愣，3人对视一眼，一起说道，不用了吧？我连忙补充道，我们不能占你便宜啊，真的不用。大家都是舍友，刚开始接触有点磨合很正常。林采薇却突然拉住我们的手，眼眶含泪，别拒绝我，我是真心想给你们道个歉。周围下课的同学纷纷投来探究的目光，不想再被注视，又怕再拒绝下去林采薇直接哭出来，只好先答应下来，看看她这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。那说好了，到时候时间地址发给你们，记得来哦。得到想要的回答，林采薇瞬间扬起笑容，转身走掉。我们站在原地，有点被这变脸速度惊到。04，周日下午，学校临时通知要参加一个讲座，我便提前回了宿舍。进宿舍才发现洗衣机在转，里面赫然放着林采薇的衣服，也没多想什么，只以为是她自己想开了，科技创造出来就是为了方便生活的，干嘛闲着没苦硬吃。参加完讲座，苏苏和舒清也到了宿舍，我们刚聊上，林采薇抱着衣服从外面进来，哎，累死我了，这一大盆衣服我洗了半天。我有些疑惑，那刚刚洗衣机里的是什么？这么想着，我朝洗衣机望去，好家伙，电源线又被拔了下来。林采薇晾好自己的衣服，凑到我们旁边，走吧，我们去吃饭。看了下林采薇发来的餐厅定位，离学校有段距离，我们4个人打车正好。正准备开口说打车的事，林采薇却抢先一步说道，餐厅离我们有点远，我们等会儿在校门口扫个车去吧，低碳出行还环保。行，那等会儿没车的话，我们再打车。我补充道，正值周末，学生大多都出去玩了，平常校门口几百辆共享单车，这会儿却找不到一辆。没车了，那我们打车吧。别呀，软件上显示前面有车，我们往前走走嘛。林采薇连忙按住我准备打车的手，给我看共享软件地图，上面确实显示有车。我点了点头，跟着林采薇往前走，可连过了2个路口，都没看到单车的踪影。采薇，要不打车吧？找了半天都没找到。林采薇自顾自开着直播走在前面，头也不回，快啦，就在前面了。打车太贵了，
我们现在还没有收入，应该节省一点钱。我也不想再顺着他，询问了苏苏和舒清，都同意打车。行，我们3个打车走，你自己走还是和我们一起？林采薇原本对着直播间笑得灿烂的脸瞬间垮下来，想说什么，但似乎又碍于开直播不方便说，嘴巴张开又闭上。那你们打车吧，我再往前走走骑共享过去。林采薇露出一个有些僵硬的笑，坐在车上闲着没事，点开了林采薇的直播间。我和我舍友家庭条件不一样，我知道每一分钱都来之不易，所以我从来不会把钱花在这些享受的地方。做兼职吗？我也有考虑过的，但是太占用学习时间了。我觉得大学期间的学习任务也是比较重的，我还是把重心放在学习上比较好。这话一出，弹幕纷纷表示赞同。林采薇有了弹幕的夸赞，走得更有劲了。等她到餐厅时，我们已经到了快1个小时，但想着是林采薇请客，我们也没点餐，只是在座位上坐着。原以为终于可以好好吃顿饭，却没想到今天的重头戏才刚刚开始。林采薇并没有看菜单，而且径直走向前台，举起手机说了几句话。还没上菜，林采薇从包里掏出反光板、补光灯递给我们，辛苦你们了，等会儿帮我拍个视频。原来这顿饭是林采薇接的推广广告，想着吃人嘴软，拿人手短，拍个视频而已，我们也没说什么。可这一拍就折腾了1个多小时，林采薇不是嫌给她脸拍胖了，就是光没打好，一个镜头来来回回拍了7、8遍。拍到她满意后，菜已经凉透了。我尝了一口凉掉的薯条，一时不知道该吐掉还是咽下去。林采薇却满脸兴奋，快吃呀！也不知道你们喜不喜欢吃。林采薇一边说，一边用叉子大快朵颐。虽然我不是很喜欢林采薇，心里却也泛起了一些酸涩。那个烤翅甚至血都没有放干净，还没入味，我只吃了一口就放在一边。但林采薇却吃得干干净净，一边吃还一边给我们夹菜。我一边吃着碗里林采薇夹的菜，一边打开林采薇的账号，思索着要不要让家里的公司签下这个账号。没多久，我就想扇死我这该死的圣母心。林武回到宿舍，我的肚子开始痛了起来，拿了一卷纸，我便冲向厕所。还没提好裤子，厕所门被拍得砰砰作响。小雨，你好了没？苏苏急促的声音传来。一整晚，我和苏苏接连跑向厕所。林采薇疯狂给我们道歉，对不起，都怪我拍视频耽误太久了。可能是我总吃剩菜剩饭习惯了，忘了你们和我不一样，吃不惯凉饭。舒清看我们面色苍白，提出把我们送到医院，却被林采薇拒绝，只是吃坏肚子而已，我这里有药。林采薇让舒清去睡觉，她寸步不离地照顾我和苏苏，给我们喂药，还接了热水袋给我们敷肚子。原以为喝了药之后应该会好受一点，但很快我和苏苏竟然吐了起来，肚子也比之前痛得更狠了。我强撑起精神，打了120。舒清收拾了我和苏苏的东西，准备一起去医院，我连忙喊住她，眼神示意，舒清，你在宿舍待着，明天要有人去给任课老师交假条。舒清不明所以，但还是配合我。哦对，那采薇你陪着他们去医院吧。在救护车上，我给舒清发消息，让他找一下林采薇给我们喝的药。当时给我们泡完药已经凌晨3点多了，但林采薇还是坚持把药袋子扔出去，很难不让人怀疑。收到舒清发来的照片，果然药已经过期了。我看着面前眼眶红红，忙前忙后的林采薇，心情有些复杂，纠结再三，我故作疑惑说道，不应该呀，4位数我之前喝了也没这样啊。苏苏附和道，对呀对呀，之前吃坏肚子，喝了之后就没那么难受了，怎么这次变成急性肠胃炎了？林采薇脸上闪过一丝慌乱，不知道啊，我去给你们接杯水。看他这个反应，我心里那残存的纠结彻底消失，他一早就知道这要过期了，但还是给我们吃。趁着林采薇接水的间隙，我把照片给苏苏看，简单解释了一下。苏苏还是不肯相信，林采薇是故意给我们喝过期药。采薇，你给我们喝的药没过期吧？苏苏直接问道。拿着杯子的林采薇愣了一下，连忙反驳道，怎么可能，绝对不是过期药。那正好，舒清交完假条了，让他看一下药的生产日期就知道了。苏苏若有其事的说道。林采薇端着杯子的手抖了一下，但还是强装镇定。好啊，就在我抽屉里。林采薇看着舒清传来的照片，竟然哭了起来，拉着我和苏苏的手说道，我真的不知道这个药过期了，都怪我太粗心了，真的对不起，把你们害成这样。我们没有证据证明他故意给我们喝过期药，所有都基于我的推断，这件事也就不了了之。但宿舍陷入了一种微妙的气氛，大家都不怎么和林采薇说话。林采薇就专注于直播事业，竟然阴差阳错签到了我家旗下的公司。她依旧每天在宿舍直播，说着那些大学生就应该多吃些苦，多体谅父母的不容易的言论。寻思着反正签了我家公司，变相的也是帮我赚钱，对林采薇拉踩我立人设这件事就多了几分忍耐。06，我觉得我们大学生不应该攀比，也没有必要追求所谓的大牌。
心思应该放在学习上才对。虽然我舍友经常买大牌化妆品、大牌衣服，但是我从来都不羡慕。我一直觉得我们这个年龄就是最美的年龄，应该保持天然美。而且衣服嘛，够穿就好了。我低头看了看刚刚血拼回来的战利品，一手圣罗兰，一手迪奥。好吗？现在说人坏话都不背着人了。姐今天心情好，人人有份。说着，我从袋子里拿出2支口红，递给苏苏和舒清。林采薇听到这话，忍不住转头看过来，满眼期盼。我转过身，你刚刚说不喜欢大牌对吧？那就算了。林采薇满脸错愕，但碍于直播镜头，只好咬牙说，是啊，我才不想要那些大牌。我不禁嗤笑，要是他不把2支迪奥口红高高的摆在柜子上，阿迪的鞋一天擦800遍，我或许还会信。苏苏家庭条件不差，对于口红这件事只当做是朋友之间的小礼物，弯着腰接过口红，大小姐，你能不能天天心情好啊？舒清却犹豫道，有点贵重了，小雨。苏苏拍了拍他的肩膀，哎呦，这对咱许大小姐来说是钱嘛，洒水了。我点了点头，没事，你收着吧，就当是恭喜你得了奖学金。舒清挠了挠头，才评选阶段呢，还不确定能不能拿到。拜托，论成绩你排第1，综测你第3，你要是得不到奖学金，谁还能得呀？苏苏嚷嚷道。我们在一旁嬉笑，全然没注意到身后林采薇阴沉的脸色。奖学金名单出来，舒清竟然没在榜上，反而是林采薇得到励志奖学金。舒清向导员询问，竟哭着回到寝室。导员说，让我找找自己的原因，要我先学会做人，不要做出不符合学生身份的事，把我劈头盖脸训了一顿。舒清一边哭一边说，我都不知道我干嘛了，要是说我做什么错事了，他倒是告诉我呀。我心里却起了疑惑，私下找人询问，才得知有人匿名举报，舒清购入大牌化妆品，还欺凌同学。舒清是贫困生，从来没买过什么大牌化妆品，要说有的话，只能是我送他的那支口红。但舒清从来不化妆，那支口红甚至还没拆开包装。我拉着舒清直接找到系主任，出示了购物小票，证明口红确实是我送给舒清的。系主任听了事情经过，表示会调查清楚，绝不会冤枉任何一个学生。没过几天，舒清收到通知，让我们去一趟系主任办公室。一进门，就看到林采薇坐在主任对面，擦着眼泪。当事人都在这了，说说吧。我和舒清一头雾水，不知道要说什么。我们此时才知道，原来林采薇就是被舒清欺凌的对象。系主任拿出一段监控，正是林采薇说要请我们吃饭那天。画面中林采薇微微弯下腰，眼眶含泪，我们则是背对监控，看不清表情，就好像是我们把林采薇逼哭了一样。舒清赶紧解释，不是这样的，我们没有欺负林采薇。采薇你快解释解释啊。林采薇却只是低着头哭泣，一句话也不说。林采薇，你确定还要演吗？我冷冷地说道。我申请找了几个同楼层宿舍的同学作证，我们宿舍并没有欺凌林采薇，反而是林采薇在40度的天气关掉空调，把我们逼到满宿舍楼去借空调遥控器。有几个刷到过林采薇直播的同学也说，不止一次林采薇在直播间说我们的坏话。系主任脸色逐渐难看起来，我也适当添了把火，拿出一段楼道的监控，是林采薇和家人打电话。爸妈，你们不知道这城里的人娇贵得很，不过是喝了一包过期的药，就肠胃炎住院了。要不是我反应快，心理素质好，就要被他们讹上了。系主任勃然大怒，怒斥道，你身为医学生，竟然敢给病人吃过期药物，当即驳回了林采薇的奖学金名额，还给记了个大过的处分。07。经过这件事后，林采薇彻底和我们闹掰，但临近校庆，大家都挺忙碌，也没人在意她是不是又做了什么妖。被推选成学生代表，在校庆上发言，一连几天我都在校园内奔波，可感觉到越来越多奇怪的目光盯着我看。我背着包上课，感受到周围人的注视，直接抓了一个人问，为什么看我？那个男生脸瞬间通红，甩开我的手，别碰我，脏死了。我不明所以，一时间也来了脾气，什么叫脏死了？你把话说清楚，你自己做了什么还不知道？装什么装？一番拉扯，那男生找出一篇帖子，帖子里有林采薇的直播录屏和包的截图，更有几张我背着包的照片。帖子下方的评论有些不堪入目，我约过他，200一夜，问过价，包月3000。直播录屏的弹幕里，主播，你对面床挂的那个包是香奶奶吧？这就是传说中的大小姐舍友吗？林采薇却说，我也不知道啊，我不太认识这些大牌。大小姐吗？可能她确实是吧，我没见过她缺钱，倒是总看着她坐不同的车到学校。我觉得我们大学生还是应该有一个良好的三观的，把重心都放在学习上。林采薇一番模糊不清的话，让直播间众人都产生了误会。哦，不同的车，真是世风日下呀，现在的大学生。我拿着这些去找林采薇对峙，她却辩解道，我说什么了？
他们造谣，你又不是我。谁造谣的你找谁去呗，找不到人就拿我撒火是吗？你要是不乱说话，我会被造谣吗？我可没说你被包养，我也说了你可能是家里有钱。他们怎么想的我怎么知道啊？林采薇看了看手上的美甲，慢条斯理的说道。我找出帖子里的照片，那这几张照片呢？这几张照片我只在朋友圈发过，不是你是谁？我怎么知道？又不是只有我有你好友。之前就见识过林采薇的心理素质，一早就猜到她不可能承认。我按下110的电话。好，那我们就让警察来查查这件事。林采薇眼神闪躲，行啊，那就让警察查查。不出3天，帖子的事就有了结果。发帖账号是在一家黑网吧注册的，这个网吧并不需要身份证上网，也没有监控。巧的是网吧对面的小卖部被来上网的未成年偷过好几次，便安了一个对准黑网吧大门的监控。监控360度无死角的录下来林采薇戴着帽子口罩走进黑网吧。我拿着监控质问林采薇，说吧，你想怎么解决？见事情败露，林采薇眼泪瞬间滑落，我就是一时鬼迷心窍，我只是太羡慕你了。停，我没兴趣听你出于什么动机。给你2个选择，要么在全校和互联网上澄清加道歉，要么我送你进去蹲几天，再把证据发到网上。林采薇害怕毁掉自己精心经营起来的账号，便一直苦苦哀求，我给你跪下行吗？是我不对，小雨，我赔你钱，我给你道歉。我差你那仨瓜俩枣吗？我双手环在胸前，静静看着林采薇。见我一直不松口，她甚至咬牙扇了自己几巴掌。你再扇也没用，办法告诉你了，我的耐心也有限。今晚12点之前，我要是没看到道歉视频，就交给警察叔叔喽。不到10点，林采薇便在学校大群里发布了道歉信息，同时直播间里林采薇也鞠躬道歉，并将道歉视频置顶。一时间，校园内原本攻击我的那些言论都转向了林采薇。08，原以为在成了全校谈资后，林采薇会安生一段时间，但她竟跟没事人一样，照常直播。不知道是不是喜欢他的粉丝也不怎么正常，在道歉视频下全是夸他知错就改是个好孩子的评论。微微今天学习了一天呢。对呀，我都是一个人去学习的，我舍友比较喜欢在宿舍。没有啦，是我舍友都比我聪明，我只有努力才能追上他们。林采薇看着弹幕上夸赞他的言论，笑得娇俏。我不想再纵容林采薇一次次拉踩我立人设，翻出了旗下公司负责人的电话，你是不是签了个叫林采薇的账号？疯了吧？正在直播的林采薇转过头来看向我，弹幕都在刷眼的吧？这是不是就是那个有钱舍友？哎呦，这是摇人了呀！林采薇故作淡定，哼，某些人吹牛皮也不怕闪了腰。星辰可是最大的 MCN 公司，你能认识里面的谁呀？家人们不要说这种话，我舍友应该只是给大家开了个玩笑。林采薇并不了解我家里的条件，她只知道我家里是做生意的。但我爸妈敏锐地捕捉到了电商这个风口，一早转型做起了直播带货，手底下也签了不少主播，顺带着做一做网红孵化这一项目。等了几分钟，林采薇的账号还在正常直播，她松了口气，我就说了嘛，我舍友只是和大家开玩笑而已，大家不要说他了。突然一个热气球刷屏了林采薇的直播间，林采薇喜笑颜开，刚说了句谢谢大哥，直播间就被封了。林采薇愣了2秒，反应过来吼道，徐雨安，真的是你？我晃了晃手机视频平台后台管理页面，对呀，你刚刚不都听见了吗？不是你说的重心应该放在学习上吗？你天天直播，哪还有时间学习？我是为你好啊。林采薇气急，手机重重的砸在桌子上，把我账号解开。她说着试图抢过我的手机，我的手被林采薇扯得生疼，我使劲一甩手，一巴掌甩在林采薇脸上。林采薇被彻底激怒，我被她推倒在地，一阵剧烈的疼痛从屁股连到腰，让我无法起身。你没事吧？我不是故意的。林采薇见我一直低着头，用脚碰了碰我。你赶紧起来呀，碰瓷是吧？巨大的声响惊动隔壁寝室，他们一进来便看到我坐在地上，林采薇伸个脚好像是在踢我，连忙喊道，你干嘛呢？你怎么动手打人啊？这一层楼都知道我们宿舍的矛盾，这一会儿已经有人报了警。好巧，还是上次接警的那位，又是你俩呀？我被搀扶着站起来，挤出个笑来，是啊，好巧。万幸没伤着骨头，只是抻着了。坐了一会儿，我便缓过来，没那么痛了。调解室里，警察询问着事情的详细经过，得知是林采薇先动的手时，再三向我确认林采薇是否故意推我。我想了想，说出实话，我不知道啊，他就一推我就倒下了。林采薇一直在为自己辩解，不是故意的，他只是想抢我的手机。抢字一出，事情被定了性，林采薇因为寻衅滋事被拘留3天。09，事情闹到学校。加上上次林采薇给我们喝过7药的事，数罪并罚，学校打算开除林采薇。
林采薇回宿舍收拾东西时，拎了一大堆吃的。林采薇将东西一个个打开摆在桌子上，自顾自地说道，就当是和你们吃个散伙饭，行吗？没必要吧，我不觉得我们之间感情好到有吃散伙饭的必要。我拒绝道，我明天就离开这个城市了，就当是送送我都不行吗？别这么无情嘛，好歹也在同一个屋檐下住了2个月呢。林采薇一边说，一边往嘴里夹着菜。我们搞不懂她葫芦里卖的什么药，看起来一时半会儿林采薇也没有走的打算。吃啊，怎么？担心我下毒吗？林采薇一边说，一边像是让我们放心一样每道菜都吃了一点。我不为所动，小口嘬着杯子里的水。林采薇也没再强迫我，自顾自地说道，你们都知道，我家是农村的，我们家的空调只有一个，3间屋子一个空调。爸妈说这玩意贵，不能随便开，我就真的以为它很贵。林采薇说着，嘴角竟然溢出血来。你吃什么了？我连忙站起身走向他，林采薇却挥开我的手，笑着说，别装了，你们不是都很讨厌我吗？对，我们烦死你了，快，你赶紧闭嘴吧。我拿起手机迅速拨通120。苏苏和舒清试图掰开林采薇的嘴，让她把刚刚吃进去的东西吐出来。万幸，林采薇舍不得花钱，找了人买的那瓶是兑过水的毒药，经过一番洗胃，已经没什么大碍。苏苏和舒清摄入的量少，都吐出来了，倒也没什么事。林采薇虚弱的躺在床上，眼神空洞，你们救我干嘛？我刚刚可是想把你们都毒死啊！我和苏苏、舒清看了看彼此，都没有说话。我就是觉得不公平，凭什么你们命这么好？尤其是你，徐雨安，每天摆出一副高高在上的样子，给谁看啊？我明明很努力了，可是徐雨安，你毁了我的一切。我好不容易做起来的账号，你轻轻松松一句话便可以毁掉。我攒好久钱才舍得买1根的大牌口红，你随手就送出去2支。我就想着，反正我已经一无所有了，不如和你们一起死。徐雨安，是你连累苏苏和舒清的。我不想再听他自言自语，连忙打断，不是，你有点搞笑吧？是我逼着你造谣我的，是我让你去举报舒清的。我已经报警了，林采薇，人应该为自己做出的事付出代价。在警局里，林采薇还是那一套说辞，怪我毁了她的一切。1个月3进宫，这个警局的警察都和我面熟了。负责民警皱着眉说道，小姑娘啊，你们宿舍这个事情太复杂了，联系一下家长介入吧。我挠了挠头，联系林采薇家长就行了吧。林采薇爸妈来时已经是第2天晚上了，此时的林采薇还没完全康复，手上还挂着水。一对衣着朴素但很整洁的夫妇走进来，没有询问林采薇身体怎么样，开口第一句话便是质问林采薇，你个死丫头，怎么回事？这个月该打的钱呢？怎么还没打来？说着，一巴掌扇在林采薇苍白的脸上。一旁的警察连忙上前制止，干嘛呢？这是警局，不是你乱来的地方。2人知道林采薇给人下毒才被拘留，紧张兮兮的问道，不用赔钱吧？我可没钱啊。拘留室里的林采薇仿佛失了生气一般，我不要任何赔偿，我要林采薇付出应有的代价，杀人未遂，该判几年判几年。我缓缓说道。林采薇爸妈闻言冲到我面前指责道，你个小丫头，你心怎么这么毒啊？就是你在宿舍欺负林采薇是吧？你现在又要让她去坐牢，你这是要把她逼死啊？我一字一句说道，林采薇是个成年人了，她应该为自己做过的事情负责。她背后造谣抹黑我，为我喝过期药，我都没追究她责任，但这不代表我就应该次次包容她。我会找律师，以后你们就和我的律师谈吧。说完我便离开了警局，林采薇爸妈追在后面骂了几句就被拦住。再次听说林采薇是她去世的消息，我不免有些唏嘘，却原来是她爸妈见林采薇要坐牢，便将她银行卡里所有钱转走，回了老家。趁着去医院复查的间隙，林采薇冲到马路上，当场车祸去世。她爸妈得到消息立马赶了回来，却不是给自己女儿收尸，而是讹上那个司机，吵着让人家赔钱。我安排了律师给那个司机辩护，林采薇分明是自杀，司机才是那个倒了8辈子的人，这钱1分不许赔。林采薇爸妈最终败诉没有拿到1分钱的赔偿款，他们连林采薇的遗体都没领，就扭头又回了老家。犹豫了好几天，我去领了林采薇的遗体火化，找了条河撒了下去。对于林采薇，我一直觉得她又可悲又可恨，可既然人都没了，那什么都不重要了，我还有新的生活和美好的未来。林采薇的生命却将永远停留在20岁。半年后，林家破产了。林采薇的弟弟学人乱投资，把家里房车钱全赔了进去不说，还倒欠下一屁股债。追债人找到家前1天，林弟就卷了家里剩余的财物，跑得无影无踪。追债的人气不过，就把林采薇父母的手脚打断了。我承认，那所谓的投资，其实是我给林采薇那个败家子弟弟设的坑。
倒不是为林采薇报仇，我只是见不得两个老东西逍遥自在。听说林采薇父母现在只能在路上爬着乞讨为生时，我那天高兴的多吃了一碗饭，念头通达，这日子才能过得顺心畅意。